亲爱的萌萌，虽然你在我的心中就是一个长着蓝色头发的大魔王，嘿嘿，好吧，是很漂亮的那种，还不允许我们直接叫你萌萌。哼，训练课上总是可以一枪就把我放倒，做你的对手真是倒霉，每一刻都好像活在聚光灯下面的女王大人还有着半截火车那么大的衣柜，身后的仰慕者多到可以塞满训练室，一边羡慕你，一边也庆幸自己身边有你。祝天蝎座的你生日快乐，爱你的云悠悠。哎，把我画得这么丑，没收了。哎。